默默，别拖了，听您的姑姐来了，跟这钱上去买点菜叶。二爷来，我把这地拖好，拖我这就去。你别拖了，你拖人家别拖，他咋的你都知不道。妈，你那衣裳烂了不得了，你就别留了，然后我上去我再给你买一个。买啥买啊，我这老妈子又不趁好，你再来都不会过日子。妈，我来了。二姐你来啦。他在那冷啥，还不赶紧去啊。哟，大外甥来了，来老爷抱抱。哎呦，长得高了，耶，那也香嘞。妈，你看俺大多喜小男孩，萌萌就家闺女现在又一个，现在都开放三胎了。你管好你家家事都管了，你这硬鼓鼓的半年不来，你也知不道给小孩买的啥。你没事，小祖娘呀还得买东西，你也得给吃。你个老头子，你知道啥？这家里有俩孩，这硬鼓鼓的不拿的人啥是哪的么？我就是不想给他买两个小丫头片子。娘，你看你这裤子都烂了，他都不知道给你买。那谁都没你瞧准。那是，等我有空我带你去买呀。你俩又咋了啥嘞？娘，你看他那些事，我就把那瓜子皮的。默默，你先做饭吧。快点快点，人家舅妈买了好吃的，吃快点。我就知道你拿回来都是这样，你看这地上还有下月的空吗？咱们姐都挣的钱来，我都快饿死了。那你饿你那个热你能不能注意啊？娘，你看我这手也不是做饭的时候啊。我的衣裳不都是你给我买的，比我家买的穿棉合身的。我看看，咦，买这衣裳一点品味都没有，你老气啊？啥品味不品味？俺这上座的穿不烂都去了，吃的还都不如你嘴。默默，快吃饭了。上房啊，你多吃点菜，你看默默做的菜多好吃。